我们这边野生3连上的价格是15块钱斤。我上次我伯伯娘挖了天，一共挣了173块钱。今天我们定个小小的目标，争取挣个200块钱。话不多说，抓经济！各位观众们，各位粉丝朋友们，历经6个小时，我要开始起大火了，请看。先把灯给响的像个球头，不然取不下来。哇塞，上一根小的。哦，谢谢哥。哇，太板着了。这烟火的资源有限哈，2娃对我的话可能装了1、20年，我没得拿给你个埋在里头，啊好。